它可以进到我们体内非常深的地方。那这个在传统的单孔，我们可以想象一下，比如说我们的口咽好了，那我们以前的手术呢，要进到我们的口咽部的话，必须要如果大家想象传统的多孔的达文西，它必须要找5个进入的点。这个是非常非常困难。那单孔呢，我们就透过一个3公分左右的套筒进到我们的口咽部，那在我们口咽部展开，那这个就可以达到我们手术的目标。那同样这个概念呢，我们可以应用到我们比如说射护线，这个也是在非常骨盆腔最底端。那我们刚刚提到的我们一些比较妇产科的一个手术，那我们也可以借用这个小孔道。我们经由我们的女性的阴道直接进到我们的腹腔内，那手术完再把我们的这些包含子宫或是卵巢，直接从这个自然孔取出。那实际上它根本我们在外观上连这个伤口都看不到，所以这个是单孔手术的一个好处。那当然我们会说传统的单孔手术也其实已经进行了一段时间，但是在传统单孔手术上，它还是有我们传统腹腔镜手术的一个缺点，包含不直觉，手术的时间会相对拉长。我们达文西的这个单孔手术 SP 系统呢，我们进到我们腹腔里面，它可以借由这个双关节的这个器械呢，达到非常灵活的一个操控。所以这个是它主要的一个优点，在病患的处置上呢，有它的安全性跟它的有效性。那当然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伤口减少，病患的疼痛减少，这个也是可以让它更快恢复的一个有效的一个方式。那是每个病患都适合用这样子的单孔达文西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问题。然后，那单孔达文西现在短期内有一个比较缺点的地方，就是说它没有得到健保的给付。那这个可能我们是希望在几个月内我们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这个各个医学会正在跟健保署做一个积极的一个协商，那希望这个比照可以在这个未来很快的比照我们现在已经有给付的项目。那第二个并不是所有的手术都很合适用这个单孔来做。那我们刚刚提到，因为它的关节相对少一点，比起传统的多孔达文西，它有这个减少了一个关节的运用，那也因此同时我们也看到它的这个手臂的粗细比起多孔的达文西来的